为何全世界富豪们都选择移民新加坡呢？新加坡到底能为他们提供些什么呢？有什么优势呢？大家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为何东南亚甚至是整个亚洲有这样多好地方，这样多的选择？为何这些富豪们只钟情于新加坡呢？根据 Prestige 2023年的数据，2023年新加坡拥有4783位超高净值人士，是东盟最高，并预测到了2028年，新加坡将拥有5535名超高净值人士。OK， 我知道你现在会问，什么是超高净值人士？英文叫做 Ultra High Net Worth Individual， 就是指这群人在扣除了他的负资产、他的贷款之后，还有3000万美元正资产的富有人士。而对比之下，2023年泰国也只有889名超高净值人士，而马来西亚只有754人，越南有752人，而印尼因其人口基数大，有2亿7千多万人，也产生了1479人，但还是输给只有600多万人口的新加坡。而2023年，福布斯新加坡富豪榜也进一步证实了这一点。在全球经济放缓的背景下，新加坡在上榜的50位富豪们的财富不降反增，从2022年的1640亿涨了8%至1770亿美元。截至2022年，有超过2900位超高净值人士移民到新加坡。也就是说，目前在新加坡这4000多位超高净值人士，有超过一半不是新加坡制造的，而是外来移民。著名的海底捞创办人张勇就是其中一个例子，他曾一度当上新加坡的首富。而在这群移民中，以中国人占多数，新加坡成了中国富豪出走海外的其中一个主要落脚点之一。根据 Henleys & Partners 2014年的数据，新加坡在全球最富有城市中排名第4，仅次美国和日本。有24.5万名百万富翁，比10年前增长了64%，和336名千万富翁和30名亿万富翁。根据新加坡经济发展局 EDB 的数据，截至2024年，新加坡有1100个家族办公室设立在新加坡，是世界富豪在亚洲开设家族办公室的热门地点之一。大家好，我是尼克斯，尼克是一个专注提供国际知识的频道。如果你还没关注我的话，现在是手关注，还有记得打开那小铃铛，我会每周更新。上一期我们就谈到了马来西亚和新加坡两个都是很受欢迎的移民目的地，但这两个国家所吸收的移民质量可以说是天差地别，一个专门吸引富豪和人才，而另外一个主要是吸收外劳。如果你还没看的话，请按上面链接去看，或等下来频道找也行。现在或许你会好奇，新加坡到底有啥魅力可以吸引全球的富豪争相移民过来呢？首先，你要明白一个道理：这些商业大佬对商机的嗅觉是很灵敏的，无利可图的事情他们可是不干的。而且，移民不是一件小事，是需要经过深思熟虑。它不是一个简单的事情。但我可以告诉你的是，他们大多数首先看重的不是新加坡，而是东南亚这个区域。而新加坡刚好在这个区域是最强的，综合实力最强，各方面做到最好的。我们今天如果翻开地图，如果你还想找到一个经济快速增长，还有增长空间，还暂时没有那么卷的地方，那东南亚肯定是一个不错的选择。而日本、欧洲、美国这些已经是超级发达经济体，讲白一点就是人家往生下的。哪一个不是拼得你死我活，特别卷的呢？而且 entry 的成本也特别高，比起东南亚。对比之下，你会发现东南亚还是属于新兴市场，它没有非洲那么穷，人民还是有购买力的，而且购买力还在不断地加强中，更有6亿人口市场，是全球跨国创业者和投资者看好的蓝海市场。而新加坡就是在这区域里面综合实力最强、生活质量最高的，相信没有人愿意移民到一个政治不稳定、生活质量比现在还低的国家去继续生活和工作吧。我们一般也只会做比现在更好的，就是往高处爬，不会选择比现在更加差的条件吧。而新加坡一直被誉为避税天堂。2024年新加坡的个人所得税最高不超过24%，如果是企业的话，最高不超过17%，而且没有资本利得税，还有遗产税等等。新加坡在2008年2月15日正式废除了遗产税。就是你交给你的孩子那些财产都不需要被征税。这些种种举措都是新加坡为了吸引更多的富豪来新加坡，移民来新加坡。新加坡要的是薄利多销，他不要赚你多，他只要赚量，赚口碑，以吸引更多的移民前来。对比之下，2024年在 US 美国个人所得税最高可以抽到37%。而遗产税最高可以去到40%，也就是说呢，你留给你的孩子或者你的孙子那个财产，那个屋子，比如卖了有1000万，有400万是要交给政府，你孙子或者儿子只拿600万，缩水了40%，这就是所谓的遗产税。
而在新加坡则没有抽这个税务。你卖1000万，1000万都是你孙子或者是你孩子的，不会收税。而上一期我们提到的那个 Facebook 联合创办人 Saffron， 他在2024年握有4%的 Facebook 股权，价值34亿美元，而被美国政府征收1.44亿美元的资本利得税。但他因为不想交这1.44亿美元的资本利得税给美国政府，所以选择退出美国国籍，移民到新加坡。因为新加坡不需要征收这批费用，这1.44亿美元是不需要交出来，是留在你的口袋给你花的。当然了，看清楚啊，是1.44亿美元啊！大部分人呢，做工一辈子都不见得会存到100万，甚至是1000万美元呢，何况是这1.44亿美元？所以他当然是不想被割肉啦。所以你以为那些有钱人，赚得多，让他交税的时候不会心痛，也是会痛的。所以新加坡就看中这些富豪们的心理，专门量身定造了个低税率，还有简化的税收程序，来吸引这些富豪移民过来。我不抽你多，人家抽你100万是吧？你给我50万够了。我50万，然后我吸引2、3个、4、5个、10个过来，我都超过那个数目的了。所以这个叫做薄利多销。所以上述的原因吸引了很多富豪们移民到新加坡，因为新加坡有丰富的财富累积机会。当然，除了这些财富方面的考量，还有教育啊、医疗那些都需要考虑。但因为信息量太大，我无法在这一期讲完。如果你们还想继续看的话，请记得帮我这期节目点赞、关注、分享。如果这期反应好的话，我会继续更新第3集新加坡移民系列。本期是第2集，如果你第1集还没有看的话，等下可以来频道找也行。它是关于马来西亚和新加坡在吸引移民方面的质量上差别很大，一个是专门吸引富豪高技能的人员，而另外一个只是吸引外劳多一点。如果你还没看的话，请按上面链接去看，或者下来频道找也行。好，我是尼克斯，尼克是一个专注提供国际知识频道，我们下期见，记得关注和订阅哦。